大家好，我是圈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我们身边现在不少人都感染了甲流，症状和新冠病毒感染差不多，发烧、咳嗽、四肢无力等等。感染甲流之后反复咳嗽，身体特别难受，所以在被感染期间一定要多喝一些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汤水。而今天给大家推荐这一种糖水，是我们当地一位非常有名的老中医给的方子，每天坚持喝2到3次，可以很大程度上缓解咳嗽。我在咳嗽的时候经常煮来喝，效果是立竿见影的，也不怎么咳嗽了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苹果，俗话说每天1苹果，癌症远离我，相信很多人都听过这句话。苹果作为一种最家常的水果，受到各类人群的喜爱。还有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其实它是同其他中药一样，苹果煮着吃才是效果最好的。煮了的苹果会最大化的软化膳食纤维，从而营养最大化，药效更容易被人体吸收，并且还可以调理多种疾病。每天坚持煮1碗苹果，可以收获以下的好处。第一，苹果煮着吃可以调理腹泻。熟苹果中所含的鞣酸等物质共同起作用，有收敛止泻的功效。经常吃熟苹果可以刺激肠内益生菌群的生长，消除肠道炎症，让肠胃更健康。苹果中还含有果胶，又能抑制肠道不正常的蠕动，使消化活动减慢，从而抑制轻度腹泻。第二，苹果煮着吃，它还可以改善便秘。苹果不仅能止泻，还可以通便，改善便秘也是具有通便和止泻的双重功效。苹果中富含的果胶是一种可以溶于水的膳食纤维，不能被人体消化。果胶能在肠内吸附水分，使粪便变得柔软，而且容易排出。苹果还含有丰富的有机酸，可以刺激胃肠蠕动，促使大便通畅。第三，苹果煮着吃还可以抗氧化、防衰老、止咳。苹果煮熟之后，苹果中所含的多酚类天然抗氧化物质含量会大幅增加，不仅有降血压、降血脂、降血糖的功效，还可以止咳、抗菌、消炎，抑制自由基抗氧化的作用，吃出好皮肤，越吃越年轻。第四，可以降低胆固醇，防胆结石。苹果煮着吃还可以清理人体血液中的胆固醇，它含有的膳食纤维能把人体血液中的胆固醇分解和清理掉，并增加胆汁分泌和胆汁酸功能，因而可以避免胆固醇沉淀在胆汁中形成胆结石，防范胆囊癌。有实验发现，经常吃苹果的人当中，有 50% 以上的人，他的胆固醇含量比不吃苹果的人要低 10%。 苹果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柠檬。柠檬是世界上最有药用价值的水果之一，它原产于东南亚，现在主要产地为美国、意大利、西班牙和希腊，主要为榨汁用，有时也可以用来做烹饪调料，但是基本不用做鲜食。柠檬泡水后的功效一，可以提高免疫力。柠檬水中丰富的维生素 C 有助于免疫系统抗击感冒。柠檬水还有助于促进人体对铁的吸收，因为维生素 C 可以使非血红素铁的生物利用率提高4倍。第二，可以防治感冒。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可以增强免疫力，快速消炎抗菌。感冒的时候或者咽喉痛的时候，可以经常在开水中加一些柠檬汁和蜂蜜，一天喝3到4次。第三，可以止咳祛痰。柠檬可以促进唾液分泌和祛痰，对感冒和气喘有功效。如果在温水中加入柠檬汁饮用的话，有助于消除疲劳，进而安定心神。
柠檬里富含柠檬酸和维生素 C， 不仅提高身体活力，而且因其抗氧化作用和消炎排毒的作用，可以预防感冒等传染病。第四，还可以预防贫血。绿黄色蔬菜里富含铁质，为了帮助铁质的吸收，可以用橄榄油和柠檬汁做成酱汁，淋在蔬菜上食用。第五，可以排毒。我们在吃早餐前空腹喝柠檬汁对排毒特别有效，而且现在很多人热衷于排毒和减肥，柠檬汁是净化身体、改善体质的高效促进剂。第六，可以提高消化功能。多喝一些柠檬水还可以提高人类肠胃的消化功能，因为它含有丰富的柠檬酸，可以促进胃液、肠液分泌，而它含有的消炎成分还能消除肠胃中的炎症，能在加快肠胃蠕动的时候起到清肠排毒、缓解便秘、预防肥胖的重要作用。除了这一些功效以外，经常喝柠檬水还可以降低身体内的尿酸浓度，防止痛风的发生。第七，可以益肝排毒。柠檬水有助于肝脏排毒，通过促进胆汁生成而净化肝脏。柠檬水还有助于控制胆汁过量，减少体内粘液质生成，帮助溶解胆结石。洗干净的柠檬切成片，去掉籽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着再准备几个红枣。红枣也叫大枣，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食材，它的营养价值也特别高。平时人们食用大枣可以起到明显保健的功效，还可以增强身体素质。红枣还可以补气养血，它的重要功效之一，它含有植物蛋白和天然多糖，能补益气血，也能增强人体素质，而它含有的微量元素铁可以促进人体体内血红细胞再生，能提高人体的造血功能，对人类的气血亏损有很出色的调理和缓解作用。清洗干净的红枣，我们把这个红枣核去掉，剪好的红枣肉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几颗枸杞，枸杞汁可以滋阴补肾、益精明目、清虚热、清肺热、凉血、清热止渴、祛风明目，用于治疗肾虚精而不足、腰肾酸痛、神经性衰弱、头目眩晕、视力减退。枸杞汁倒入水里清洗干净，控水拉出。接下来把苹果、柠檬、红枣放入锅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清洗好的枸杞和适量的冰糖，再煮上2分钟左右就可以出锅啦。这样一道简单易做的苹果柠檬水就做好了，润喉润肺，口感香甜。如果你也是甲流之后还在咳嗽，喉咙不舒服，一定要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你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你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